嗨，大家好，这是飞先信，我是 Jason。 之前有介绍过呢，在 Windows 电脑上面可以使用手机连接这个功能呢，将手机上面的通知、简讯以及来电呢，都改到电脑上面去显示。这样当我们在工作的时候呢，如果有一些新讯息传进来，我们可以直接在电脑上面啊，瞥一眼就知道这个重不重要了。如果像是广告简讯等等呢，我们就可以不用去理会它，借此呢，减少拿起手机的频率啊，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。而这项功能呢，终于啊，也支援 iPhone 了。但目前呢，只有在 Windows 11的电脑上面呢才可以使用。连接的方式呢非常简单，首先确定呢你的电脑以及 iPhone 的蓝牙都有打开，然后将电脑上面的手机连接的应用程式呢更新到最新，将它打开之后呢，选择手机类型为 iPhone， 接着拿起 iPhone 开启相机，扫描 QR Code 呢开始进行配对，点一下连接之后呢 ，iPhone 会以轻巧 App 的方式呢开启手机连接的相关功能，所以呢不需要额外下载任何的 App。配对完毕之后呢，会跳出询问啊是否允许呢传送通知到刚刚连接上的电脑。这边呢我们就选择允许，然后到 iPhone 的蓝牙设定这边呢找到刚刚连接的电脑，点一下后面的惊叹号，在里面呢把显示通知和同步联络人的功能啊都打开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如果打开蓝牙设定这边呢，你没有看到可以开启通知或者是联络人的功能呢，我们就先将电脑的手机连接的应用程式关闭，接着呢关闭 iPhone 的蓝牙，等个几秒，然后再重新开启蓝牙以及电脑的手机连接应用程式呢，应该就可以找得到了。完成连接之后呢，就可以在电脑上面、看到 iPhone 的电量、简讯、通话记录以及最重要的通知功能了。在这边呢，就可以查看 iPhone 上面通知中心所有的通知了。已经看过呢，或者是觉得不重要的通知呢，我们可以单笔将它清除，或是呢，也可以一次啊将全部清除。这边的结果呢是双向同步的，你在电脑清除的通知啊，同样也会同步到 iPhone 上，反过来呢也是一样的。如果有比较重要的通知啊，也可以将它定选起来，这样就不用担心呢按下全部清除的时候会不小心啊把它给清除掉了。每种 App 的通知呢可以分开设定，如果你觉得某个 App 的通知啊不是特别重要，可以将它改成呢不要跳出 Windows 横幅通知，这样子呢可以减少一些干扰。又或是呢有一些 App 的通知啊，你不想要它在电脑上面出现呢，也可以单独将它关掉。像是 LINE 呢平常会开启电脑版，这边呢就不用再通知一次了。讯息的部分呢跟 iPhone 上面的机制是一样的，它可以用 iCloud 的账号呢发送免费的 iMessage， 其次呢是传送简讯。但比较可惜的是呢，目前电脑上面无法取得你使用 iPhone 时所产生的对话内容，只有使用这部电脑产生的对话呢才会保留在这里，而 iPhone 呢则不受影响，电脑这边产生的对话内容呢都可以正常的同步到手机里面。最后呢是拨打及接听电话，由于没有通讯录的界面，所以呢只能用搜寻名称的方式来找人，这个呢是有一点点不方便。那如果呢你不习惯在电脑上面接听电话的话呢，也可以到设定里面将这个功能呢单独关闭。有了手机连接之后呢，可以让拿 iPhone 但是却使用 Windows 电脑的人呢更进一步的获得整合，在使用电脑工作的时候呢，可以很快的分辨出啊，刚刚 iPhone 上面叮咚的新讯息呢到底是什么。如果是不重要的呢，我们就不要理会它，借此啊减少拿起手机的频率，让工作呢有更好的效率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，希望可以帮助到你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